孩子出现慢性咳嗽症状需要做哪些检查呢？首先，慢性咳嗽在儿科的就诊过程中是非常常见的，无论在门诊还是在住院过程中，慢性咳嗽已经占据了很大的一个比例。这是咱说的第一个。第二个，我们什么叫咳嗽呢？咳嗽它本身是一个中枢性的一个就是良性的一个反应，所谓保护性的一个反射，它主要用于清除体内的一些分泌物。这咱说的咳嗽。按照病程，我们分3大类型，第一个就是急性咳嗽，第二个是慢性咳嗽，第三个是迁延性咳嗽。所谓急性咳嗽，我们通常把2周之内的咳嗽我们称为急性咳嗽，2周和4周之间的我们称为迁延性咳嗽，而大于4周以上的我们称为慢性咳嗽。这咱说的按病程区分。当然按痰液的性质区分的话，我们按照有痰没痰可分为干性咳嗽和湿性咳嗽。干性咳嗽我们临床上家长经常诉说的症状主要是孩子没有痰，就是刺激性干咳，早晚为主，晨起为主，或者是运动受凉后诱发，有这些特点性。根据年龄的话，我们分为2大模块，第一个是大于6岁的孩子，大于6岁的孩子的话，我们最常见的是咳嗽变性哮喘，还有一些就是我们称为这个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而小于6岁的孩子的话，我们最常见的是感染性的咳嗽、咳嗽变性哮喘和上气道咳嗽综合征。相对干性咳嗽的话，我们称为湿性咳嗽。湿性咳嗽的话，我们临床家长常诉说的主要症状是孩子有咳嗽的同时感觉咳得特别深、特别沉，并且有一些黄痰呀，或者是咳嗽不通畅有憋的这种现象，我们称为湿性咳嗽。湿性咳嗽的话，我们也分为2个阶段，第一个是小于1岁的，第二个是大于1岁的。小于1岁的孩子的话，我们经常建议细菌性感染性的、迁延性的一些肺炎，当然还有一些百日咳现象、百日咳综合征的问题，这是我们常见1岁之内的孩子。而1岁之上的孩子，我们最常见的是感染诱发出来的一些就是感染后的一些咳嗽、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还有一些哮喘合并感染、反复呼吸道合并感染，还有一些其他就是支原体引起的这个高气道反应，这些问题我们都称为就是年龄大于1岁以上孩子最常见的疾病。我们把这些疾病分开以后，我们才根据这个疾病的情况来进行相应的一些检查。当我们根据孩子的这个咳嗽的这个病程、病性把它划分好了以后，我们根据相应的疾病，我们才能进行合理的一些检查。比如孩子只是一个普通肺炎的话，我们做检查的话，一般就做一些常规的血检查呀、支原体的检查和胸片的筛查。当然我们如果怀疑它是个咳嗽变性哮喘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除了做上述的检查之外，我们一定要做肺功能的检查和一氧化碳吹气实验。当然我们怀疑一些感染后的咳嗽或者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上气道咳嗽综合征也就是我们以前所说的鼻呼滴漏现象。鼻呼滴漏现象，我们家长经常说孩子每次早上起来就咳得非常明显，或者晚上感觉嗓子老有异物感、鼻塞，一咳的话就咳出一些黏黏的东西出来。我们在查体过程中会发现，孩子除了有黄稠鼻涕，还有一些分泌物粘附在咽喉壁之外，他的咽喉壁的淋巴对泡增生是非常明显的。还有一些孩子夜间会出现一些打鼾现象，这种类型的孩子在门诊就诊过程中，我们是发现是比率非常高的。这种的话，我们常见有3个原因。第一个就是我们所说的腺样体的肥大，腺样体肥大现在临床一种非常常见，它主要以夜间打鼾为主。第二个就是变异性鼻炎的发生，以鼻塞、流清鼻，还有这个眼睛痒、鼻子痒这些皮肤湿疹、荨麻疹为主要临床表现。还有一些我们称为一些就是鼻窦炎。鼻窦炎的话，我们临床也非常常见，分为急性鼻窦炎和慢性鼻窦炎。急性鼻窦炎孩子就诊过程中主要以鼻塞、流黄稠鼻涕，眼睛包括有脓性分泌物为主。这些情况下的话，如果是上气道咳嗽综合征，我们一定按照孩子这个情况做一些鼻咽镜的检查，还有鼻窦的一些 CT 的检查。这是我们说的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这些问题，我们应该去做这些检查。当然我们还有一些孩子有支气管异物的这种可能性，也会引起慢性咳嗽。在这种情况下，我们就要处方我们的CT 的这个重像，我们所谓3维成像这个技术来看有异物。比如我们最常见的异物是我们的花生呀、瓜子呀这些
它粘附到气管壁上的时候，就会出现这种反复的这种咳嗽、慢性咳嗽状态啊。这咱说的这些检查，当然有些孩子会出现一些痰栓堵塞现象引起的这个慢性咳嗽的话，有必要情况下我们可以进行有创的一些检查，比如支气管镜的一些检查。基本上孩子就是出现慢性咳嗽的话，我们根据他的病程呀、病因呀、临床表现，当确定明确的病因或者诊断以后，我们才会处方相应的一些检查。